好，来看到世丰电力主要业务是水力发电厂营运与维护，目前负责风平溪以及支流水力发电开发的计划。那么在部落山上建厂也已经迈入第四年了，而为了表达感恩，1月22号的晚间就在太平村中平聚会所办理尾牙的感恩餐会，邀请太平村以及立山村部落族人共同来参加。族人高歌一曲，还有在地知名的舞蹈团体台上热情的演出。这是世丰电力水利公司所办理的尾牙感恩餐会，邀请太平村以及立山村部落族人共同来参加。那我们现在工程界已经要全面展开，我需要对我们部落的乡亲呢，不管我们的村长啦、部落会主席啦、头目啦、事务组长啦、理事长，还有所有的乡亲对我们的这种支持。部落族人开心的吃美食看表演，现场也有抽奖活动，最大奖有55寸的大电视，没有抽到奖项的民众还可以拿一串卫生纸参与奖带回家。而来自古峰村的村长则是抽到这次大奖，他表示非常开心。觉得他们今天办得不错，希望活动可以越办越大，然后奖项越来越多，能够造福我们的都是乡的乡民。现场将近有100位的民众参加，天气虽然寒冷，但是大家都非常热情。目前还是有部分的族人对于世丰电力公司在部落山上开发水力发电厂持不同的意见，也表示不赞成。但是世丰公司表示秉持着开放接纳的心跟部落族人来对话。记者高双双、卓西香采访报道。